大家好，我七叔，欢迎回到频道。现在很多小伙伴玩这个美加新的这个小怪兽10208已经一段时间了，很多玩家会觉得说避震行程不是很多啊，原厂车子看起来比较的趴。我自己呢也是一直就想给它做一些改建。我觉得3D 打印呢，其实它有很多它自己的一些优势啊，包括是说我们有很多的材料可以选择，快速的去打样、去测试。比如说像这一款的话，我第一代做出来之后，是让外面的这个打印机去给我打的。那打出来之后，其实不是很满意，发现模型上有些修改。但是我考虑到说，我给他一个文件打好的寄过来，2-3天过去了；给他一个文件打好寄过来，2-3天过去了。这个体验其实并不好，而且我自己还需要不断的去优化修改。我自己有一些打印机肯定会更方便。这一次呢，打印的材料是这个 TPU， 我觉得说呢，算是有一点难度的材料啊。它本身的话其实是很 Q 很好用，但是呢，它会比较容易拉丝。它如果没有很好的回抽和控制啊，流量控制不好的话呢，它会出现这种就是打出来很容易就是泡面的那种情况。这个是 TPU 的一个特性吧。基于这样子的一个选材，所以我去买了一台拓竹的 A1， 我自己买回来之后呢，就是主要就是用来打这个零件啊，其他其实还没有研究过，但是我觉得说上手还是比较简单的。那为什么在这里要去加入这一个片段呢？因为拓竹它如果说你有视频去给它分享你的产品使用体验，它有概率中奖的话可以送耗材，所以说大家多多点赞助力一下这个视频啊，一键3连或者赞赏一下。接着回到这个车子的话题啊，这个零件呢，其实呢，它也不是特别复杂，也就是说放到我们原来摆臂的这个位置里，它要完全填充摆臂的位置，使得它呢不会左右的晃动。然后里面开了一个椭圆的孔，原因是因为前面摆臂螺丝的这个护甲和后面摆臂螺丝的护甲点位是不一样的，那么我们就用一个这样椭圆的孔去兼容两种位置，那这样子它左右前后不会晃，然后有一个螺丝钉在里面，它几乎就是没有晃动，和摆臂一体的一个状态了。在这样的前提下，我再留3个孔，我就可以让我的避震器的下支点往上移，也就是我人为的改变了我摆臂的造型，去让它这避震器长出来了一段行程。那我们原来的话，避震器底盘压到底的时候，其实行程还没有用完呢。我知道他可能考虑是说，他希望是有时候冲击的时候轮胎会这样子。这样子上来，而不是说这样子底盘砸到底的一个效果。那么我们现在调整之后呢，就是把车子整体给抬高一些。那我们完全不换避震油，完全不换弹簧的前提下，也去做了一些测试。那这个测试的结果，我觉得是比较满意的，也就是说它的缓冲的行程显著的变长了，但是它的姿态其实没有彻底的改变，它有一些变化，但没有那么明显。譬如说它的翘头的动作更加的丝滑了，因为我们的车子翘头其实是在这个轴向上做一个滚动，那么这个滚动的过程中其实就会有一个压缩，那我后面避震器行程变长之后我就可以更容易去做这个压缩的动作。所以呢，我觉得这个零件它能带来的效果还是比较多的。当然如果说你需要那种更好的减震和姿态的效果呢，避震器的油的浓度呢还是需要去调一下降低一点稀一点，看你自己的口味去做一个调整。这就是我小零件整一个设计然后打印测试的一个过程。
那我觉得说这个 3D 打印机呢，其实很好的实现了一个什么样的目的呢？就是我有一个想法，我把它变成一个实物啊。其实我很小的时候就有这种习惯，上课也好啊，下课也好，就是拿个草稿本上面就在那乱涂乱画，设计城堡也好啊，设计一个什么样的这种机械装置啊，很难去具象化。那么现在其实有很多设计软件，它其实比较简单，它就是类似于说基于说 CAD 画图的这个原理，在这个基础上进行挤出、切削、布尔、阵列等等一些手段啊，它其实很类似于在画平面图。那其实画机械零件，大多数情况下就是在平面图上挤出来，切掉一点，修掉一点啊，再几块零件拼一拼就出来的这样的一个设计。大家现在选择一些比较成熟的打印机，比如说拓竹的这个 A1 系列，那它把很多的变量给你预先去控制掉了，那你这个打印起来会更简单。比如说你用拓竹的耗材，它成功率又可以进一步的拉高。那如果说你没有条件用拓竹原厂的耗材，自己想办法去控制耗材这一块的变量，也会可以提升你的打印的质量。同时外部环境的变量也要去控制，像我打印这个零件的时候啊 ，TPU 本来是比较容易拉丝的，那我环境里就不能太湿，我的环境里的温度啊，还有风向，其实我在一个封闭的房间里做了几个测试，有的时候这边有风吹过来，它会导致这边的零件打坏掉，有的时候我不开空调，反而我感觉效果会更好啊。这一系列变量的调整，其实也是我们玩车也好，玩模型也好，很多玩家特别感兴趣的一件事情，就是在有限的这个条件下，通过控制变量去获得各种各样的结果。这也可能是一种科学求真和实验的一种思维。所以说呢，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锻炼大家进行动手动脑的一个机会。当然了，我觉得说也不是说所有人都需要去买一个这个东西，前提是你自己得有一定的这种画图啊建模的基础，我觉得才比较有乐趣。如果只是单纯的去把别人设计好的东西打印出来，那你就稍微加点钱网上去买个别人打好的东西就可以了，完全没必要去买一台打印机来做这件事情。你也可以通过先打印别人的东西，去修改别人的东西，慢慢去积累出来一些这种调整模型啊，去调整设计啊，以及是未来自己设计的能力。那我觉得这也是很有趣的一件事情。OK， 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在我主页还有更多新闻资讯，我是米奇叔，我们下次再见，拜拜。